你真是个废物！太子殿下，面具戴了那么久，太累了吧？不如摘下面具，重获新生。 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太子殿下身上的草药香一直没有变过。自从上次宫里宴会，我就猜到是你。你知道的有点多了。其实不止我知道，王爷也知道。太子殿下，好久不见了，这么想本王死，可惜了。 愚弄我，莫婉儿，你会后悔的。本王不知道为何，竟真的爱上你了。王爷，其实我是别人派来杀你的。你不会的。